欢迎收看熊老师陪你教数学。好，那我们在这一集呢，来看一下之前所留下来的一些问题哦。来看这一题，好，他说有一个三角形，然后里面有两条线，他把这个三角形切成了四块，已经知道这块是三，这块是七，这块是七，这样子。好，那请问你这个灰色的部分会是多少？要注意这个三、七和七，它是真实的面积，我的意思就是说它不是三比七比七，它是真的三平方单位、七平方单位和七平方单位。那这样子的话呢，欸，他说那着色部分面积会是多少呢？那其实在这一题里面有一个重点，就是说你看这里七比七，对不对？所以如果我们为了方便起见，我们把代号都设一下，这个假如说这点是 P 这样子，那我们会发现这个 PB 跟 PE 其实是一样的，一样长。为什么一样长？因为这里是7，这里也是7嘛，所以等高的话，这两个是这个地方是中点嘛，对不对？尤其我们又已经介绍了这个三角形三颗星。好，那所以大家应该也看过很多中点的问题。既然是如此，既然如此，那么那我们在这里画一条虚线作为辅助线去讨论它。好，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刚才发现说这一段跟这一段一样长嘛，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利用到这个等底同高，同底等高。那所以如果这条线拉起来，它是中这条线的中点连到三角形对面，这是中线，它会把面积切成两块一样的，又或者我说它们等底然后同高，所以这两块这一块会跟这一块一样，对不对？就是三角形 ABP 和三角形 AEP 是一样的。好像原本题目没有标这个符号，所以如果你觉得其实标起来比较好讨论的话，那你就应该自己把它标一标哦。那这样子的话呢，如果我把左边这块设 X， 那其实整个 ABP 会是 X 加3，所以右边其实是 X 加3。那这是第一个要想到的啦。好，设三角形 A 珠 P 等于 X， 则三角形 AEP 等于 X 加3。OK， 那这样子的话呢？那这样子的话。好，其实在这里呢，接下来这个步骤其实也是蛮难的。这个问题一般的同学可能比较不好推论，它的关键在于这边哈。你如果用这一个比这一个，这两我刚画的哈，这个 BC 珠和 AC 珠的面积比是会等于 A 珠比 B 珠，那它会同时等于什么呢？它会同时 X， 它会同时等于这个。AP 珠和 BP 珠，他们是不是也是 A 珠 BP 珠？所以呢，刚刚说三角形 BC 珠比三角形 AC 珠，它是 A 珠比 B 珠嘛，对不对？那它同时就会等于三角形 A 珠比 B 珠会等于什么？ B C 珠，我应该先写 B 珠比 A 珠。那它同时就会等于 B P 珠和 A P 珠。那所以最后我就会得到这个是10，这个是2x 加10，10比 2x 加10会等于3比 x， 对吧？所以我会得到 6x 加30等于 10x， x 其实是 4x 是30，6x 加30是 10x， 对，所以 4x 加30x 是 7.5。
那着色部分面积是 2x 加3啊，所以它是 7.5 乘2再加3，所以是15加3 18，这样就解出这一题了，这样可以吗？来看下面这里哈，他说这个三角形大三角形 ABC 和这个再上来一点，大三角形 ABC 和下面这个小里面这个小三角形DEF 都是正三角形，而且这里是直角，然后问你这两块面积比，那其实这一题我个人是觉得比上面这题简单一点点，为什么呢？因为正三角形、直角三角形我们都认识很多了，所以你应该知道正三角形这个角是60度，这个角，那这个角就会是30度嘛，对不对？30、60、90的话是1比根号3比2，所以说1比根号3比2，如果我们在这里设一个 A， 这是根号 3A， 这是 2A， 那我怎么用呢？好，其实如果你要的话，其实在这一题啦，严格说起来，你要先去证全等，先去证出一个这个三角形跟这个三角形跟这个三角形都是全等的这一件事情要先证出来。那么我看看你可以利用都有一个60度，都有这边。然后那这个角30嘛，对不对？这个角30，这个角60，所以这个角也是直角，所以说你这样子去依序的去推论，对啊，我们就在这里就不写了，因为这样写起来很多，那依序的去推论，你就可以得到这个比较重要的结果，就是先证明这个三角形 CDE 它全等于三角形 AEF 全等于三角形 BFD， 好，就是说这三个三角形是一样的。那这样子的话呢，那这样子的话，我这里证出来，我这个是 A 一比根号三比二嘛。这样子的话，那这里也都是一比根号三比二，而且是同一个，就是这个是 A， 这个也是 A， 那这个是2 A， 这里是根号3 A， 所以从这里就可以得知哈，从这里可以得知，我们写 D 一，它会是根号3倍的 C D， 对不对？那CD 会是 AE， 然后会是这个地方是两倍的 CD 嘛，所以下一个写 AC 整条的会是3倍的 CD， 所以三角形 ABC 的面积比三角形 DEF 的面积比会是它边长比的平方，它边长比是根号3比3，也就是1比根号3，所以它平方的话会是3比1，就是1比3，那我们大的写前面，所以写3比1，这是这一题啦。我刚发现这里题目没有改，你们拿那个网络上给你们的应该会是改过的，就是比两个正三角形，所以是 ABC 比 DEF，可以吗？那这是这一题。那我刚刚有说明了，其实你要先去证全等的，这三个是全等的。那透过先证这个是直角，这个如果直角怎么这样子，60、30、60、90，这个地方也会直角，这个地方也会直角，然后再利用这个一个角一个角一边，这是 AAS 去证这三个都全等，这样从全等开始展开后面的讨论。好，之前的作业还有这么一题，这里有一个直角三角形，这个在题目里面是直接画给你看，这里是一个直角三角形，然后直角三角形的话呢，用斜边做一个正方形，BCD 是一个正方形，他要问你三角形 ACE 的面积，如果这边4跟3的话，
那这个 AC 不是直角哦，所以它不是直接用直角三角形算的。那要怎么算呢？其实这一题有点这个特别，所以我们才特别介绍这一题。第一个就是说它也还蛮不容易想到的，可是我等一下画给你看就会发现，其实我们很常看到这个图。它要怎么做呢？如果你把 BA 延伸，延伸 AB 直线，然后我们从一点对 AB 直线做垂线，过一做 EF 垂直 AB 与 F， 也就是说我这边做高的意思啦，然后这里直角。到这里没问题哈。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画虚线呢？OK， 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哈，那大家来看，有没有一条线？这里一个正方形，对不对？所以呢，因为这里是直角，我们很快就可以证明这个角会等于这个角，这个角会等于这个角，因为他们两个互余，所以他们两个相等，好，然后又共用一边，对不对？共用这个正方形的一边，好，所以我们很快的就可以得到，因为角。我们标1234哈，方便书写。1234，因为角一等于角三，角二等于角四哈，然后 CB 等于 C，CB 等于 EB。所以三角形。ABC 相似于三角形 FEB， 可以吗？哎，不是相似，全等于三角形 FEB。可以吗？好，所以我就证这个三角形跟这个三角形是全等的。好，那这个问题我们看过还不止一两次了哈，对不对？然后我们在整理的时候也有整理到啊，这个跟同一角互余嘛，你有提到这个图形。好，所以它在这里就证出了全等之后，你就可以知道其实 FB 会等于 AC。对不对？那 FB 是什么呢？它是不是垂直于 AC？ 所以其实 FB 就是三角形 ACE 的高。所以最后这题的答案，这里是3嘛，所以它3加4是 7，7 乘3除2 ACE 1/2，这样可以吗？好，来看一下。好，那么接着来看这一题。这一题呢，它其实跟我们之前作业上另外一题我是同时间出的。我们之前作业上有另外一题说有一个三角形嘛，然后说这个三角形，如果我已经知道这个 ABC 哦，我已经到 BC 上有一点 P， 这一点 P 到 AB 和 AC 的垂直距离都相等，那问你 BP 是多少？大家还有没有记印象？这576嘛。然后我那个时候说呢，因为他说所谓垂直距离相等，到两颊边等距离的线，其实就是在所谓角平分线上了。所以呢，这个时候这边比这边，根据内分比性质是5:6哦，5:6的话，它这边其实是3，这边其实是不对，5:7哈，5:7合起来12嘛，12 R 是6，所以 R 是0.5，这个是2.5，这个是3.5。上次有这一题，
那这一次呢，这个跟它其实有点像，因为我也是一个角平分线。那我现在已经这题是我已经告诉你这是角平分线了。角平分线这样子拉过来，然后我说从两边 B 跟 C 对这个角平分线做高，那做出来这个 B 珠和 C 一的比例。那你想说，哎，角平分线上这一点到线段两端点等距，那到了两颊边等距离嘛，所以 B 珠有没有等于 C 一？啊，其实但是又看起来又好像没有哦。那有没有呢？要注意哦，是角平分线上的某一点到两颊边等距离，不是你角平分线你两边的随便两点做过来的高都要一样，所以这两条当然没有等距离，这是第一点。那这两条没有等距离的话，其实它会是几比几呢？他说 AB 是7、哦、AC 是5，对不对？因为这是角平分线、哦、因为 AE 平分角 BAC， 所以B1 比 C1 会是7比5，所以这一段比这一段是7比5，对不对？我就不写了，因为这边线很多，这一段比这一段是7比5。那么所以说、哦、三角形 AB 哦，更正哦，不是那个角平分线到底边的碰的那一点不是一，是 M。好，那我们再看一次 AM 嘛、啊，它交 BC 与 M 这一点呢、啊，一是 C 一的，一是 C 过来的高 ，B 是珠是这个 B 过来的高，因为 AM 好，它碰到这个 M 是角平分线在对面这一边上的交点，那所以根据内分比性质 ，BM 比 CM 是7比5。那所以三角形 AMC、AMB 所以 ABM 比三角形 ACM 也会是7比5，对吧 ？OK， 那这有什么用呢？我们知道这两块三角形的面积是7比5的时候呢，如果我们同样都以 AM 为底的话，这个是不是它的高？对吧？它是不是 AM 乘 B 珠？这个是 AM 乘 C 珠？对不对？所以呢，哦，我们写多一点哦。三角形 ABM 是 AM 乘 B 珠除二嘛，这个三角形 ACM 是 AM 乘 CE 除2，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 B 珠比 CE， 哎，其实也是7比5，可以吗？这是这一题。好，好，我们来看这里哈，这也是之前的作业哈，有一个三角形 ABC， 那我已经告诉你 AB 是10，然后 BC 也是10，然后 AC 是12，这样子，然后问你这个三角形的外接圆的面积会是多少？那要求外接圆的面积，其实就是要求外接圆的半径啊，可以吗？那外接圆的半径要怎么求呢？外接圆半径，从外心到山顶点等距离，然后外心会是在这个，因为点到两线段两端点等距离，它在线段的中垂线上，所以外心在这个中垂线上。那我提供了两个作图的方式，其实算起来是一样的，但从两个不同的图形去想象啊。提供两个不同的作图方式去思考，一个是我们知道外心在 BC 的中垂线上，也在 AB 的中垂线上，也在这个 AC 中垂线上，那 AC 中垂线刚好就是这一条，所以外心是这一条和这一条的交点，对不对？这样子的话，其实这个就是所谓的外接圆半径大、啊、对不对？哦，OK 啊，那可是这条是大，然后咧，对不对？那我们要怎么算？哦，那其实因为这一条也会是大，对不对？好，假如说今天我把这个12往下写一点，我把这个垂足叫珠好了，叫一好了，然后12是下面这里。那么我们其实在这里就出现一个可以讨论的直角三角形，三角形
OCE 中，哦，这个直角三角形里面呢，斜边是大 R， 这边其实是多少啊？这个是12，所以它剖一半是6嘛，对不对？那这一段呢，哦，6 8 10，所以其实整条 BE 是8，哦，对不对？那么所以其实 OE 会是8减大 R， 所以我们会得到6平方加8减大 R 的平方会等于大 R 的平方，这样子。好，那就可以去解这个式子。那这个8减大 R， 对，所以是36加64减16 R 加R 平方等于 R 平方，然后一样，哦，通常这种问题平方项都会直接杀掉了，哦，那这里是100，哦，这边是100，64加36是100，所以呢16 R 是100，那么4 R 是25， R 是4/25，哦，那所以这一题的答案是它的平方 R 平方派嘛，所以其实是16/625派，这样子可以吗？好，这是这一题。好，我刚刚说有另外一个去想它的方式，是你把它想，既然你有外接圆嘛，你把这个外接圆画出来。那么一样哈，就是说这个圆心对旋做做这个垂线，也就是我们所谓的旋心距。所以另外一个思考的方式就是透过旋心距 去思考啦。你透过旋心距去思考，那因为这中垂线会过等腰三角形的顶点，啊，所以你应该想得到这里是会过这一点，会平分它这样子，哦，那这个地方是大 R， 这个地方也是大 R，哦，这就是常见的问题啦，整条是12嘛，所以这里是6嘛，对不对？好，然后就可以去算，那一样啦，最后的结果还是我们会透过这个10知道这里是8嘛，所以这是8减 R，那算出来是一样的。好，那我们最后我们来看这一题，也是之前的作业，这里有一个三角形，然后有三角形 ABC， 这边5，这边7，这边6，然后跟你说这是角平分线，这也是角平分线的，问你这一个比这一段比这一段，那其实我们已经学过三颗星了，所以你应该知道这个一点其实就是所谓的内心，对不对？好，那这个在内心的问题里面很常看到啦，就是说透过两次的内分比性质，因为这边比这边5:7，所以这边比这边也是5:7，但是因为我们知道整个长度是6嘛，所以其实这个5:7可以换成12 R 是6， R 是 0.5， 所以实际上这个地方是 2.5， 这个地方是 3.5， 可以吗？然后又再一次的出现内分比性质，这里有角平分线，所以这边比这边其实是5:2.5，所以是2:1。我们换一个符号，就是不要框圆的，就是我都建议大家说，你在取比的时候，不同系列的比就做不一样的符号，比如说我们可以换一个颜色，2，然后正方形1，这样子。那所以最后的答案就是2:1啦，可以吗？这是这一题。那我们这堂课就先上到这里啦，下一堂课会继续跟大家介绍三角形、三颗星跟这个直角三角形的关系。